我操！怎么这么大的风？咱那个庇护所不会刮倒吧？啥情况？突然间天昏地暗，我操！我这个都刮开了，这树别刮倒了。看这风，兄弟们，我太吓人了！不知道咱那个庇护所能不能扛得住啊？不行不行，咱赶紧进去啊！哇，这雨也下起来了，越下越大了，真的是狂风骤雨啊，兄弟们！风刮的。如果这要刮倒了，咱就进三轮小黄车吧。还有咱们三轮小黄车在这呢，希望能顶得住啊！完了，兄弟们，咱那个庇护所开始进水了啊，已经进到这儿了啊！我靠，这咋整？这个门这里一直进啊，一直往里面进，这边正好有点低啊。这水越来越多了，咱得想办法给它排一下，不然一会儿再把咱的冰箱给淹坏了，那就麻烦了。其他东西倒无所谓。已经马上到脚脖了咱在这挖一下，让它淌到后面就流出去了。看到，已经阴到边了这边也是，这边已经到这儿了用这个吧，用咱的防身战斧。那个羊镐在车里面，现在也不能出去拿，出去的话一会儿就淋得全身湿透。这一会儿越下越大，又下大了。再挖一下，挖沟出来，能排得出去啊，不然的话越积越多一会儿都满了。你看，现在开始往外流了已经排出去了，可以。好了，兄弟们，给它挖通了，那就慢慢的往后流吧。只要一直往后排，这里面就不会积太满。咱先整点吃的吧，估计这雨得下一整晚，不吃点东西扛不住。这是之前买的羊肉，然后冻上了，还有青椒，还有几个烤串，一根黄瓜，一个塔玛头。今天烧烤吃不上了，咱就吃个火锅吧，正好有咱那个小电锅。火锅底料高丽汤，生命之源炒里汤，变白。接下来调这个秘制小蘸料，老干妈。高丽汤、郫县豆瓣酱、高丽汤、芝麻酱、高丽汤、番茄酱、高丽汤、蒜蓉酱、高丽汤、连环硫化钠、高丽汤、小香醋、高丽汤、大青椒、高丽汤、小生姜、高丽汤、大蒜、高丽汤。没有皮牙子了，放点小黄瓜吧。先把这个土豆煮上，再来一块羊肉，冻到一起了。这本来是串串的，先满上。来，第一杯。哎呀，舒服！开锅了。来一块羊肉，锅满咱的灵魂蘸料。哇，delicious，太棒了！这个调料调的真好。差不多也熟了。
得劲儿，它这个串我得下进去，好啊！这个也熟了，裹上一层那个灵魂蘸料。比烤的还好吃。第二杯，吃个易拉罐的就是不行，第二杯都倒不满。喂，面筋。感觉都要化了，入口即化。干了。哎呀，舒服。好了，兄弟们，睡觉了。这雨应该是下到明天早上。而且天预报显示，明天、后天、大后天，最近这段时间都有雨。唉，这下麻烦了。